股市现在面临外资调节反弹无力，尤其外资昨天又继续卖超了170亿元之后，今年以来已经正式的由买转卖了。分析师认为，如果今天证所税顺利的三读，将有助于多头短线重新掌握发球权。台股周一下跌35点，收在7758点，再创波段收盘新低。这一次还真的来真的这么重跌，真的是凄凄惨惨戚戚的。外资持续卖超170亿元，清光今年以来加码台股1200亿元的部位，并且首度转为累计卖超108亿元。外资今年以来卖超超过100000张的个股，包括鸿海的101.05万张，友达76.58万张，人保32.59万张。外资在台指期净空单也冲高到1.6万多口，创下近一年半新高。星期一也汇出大约152亿元，加上央行尾盘出售，新台币汇率连三贬，中场贬值7分，以30.35元作收，创下一年半新低。台新投顾董事长吴火生指出，如果证所税修正案可以在星期二顺利三读闯关，将有助于短多掌握盘势的发球权，有机会化解外资对于台股后市的疑虑。至于中多格局是否接替演出，月平均的日均量是否达到1000亿元，将是重要的关键。华联投顾董事长楚祥生表示，上海股市星期一重挫5.3%，跌破了2000点大关，创下今年以来新低，台股也跟着受到拖累。他认为只要美股本周不再续跌，台股就有机会反弹，只是心态要谨慎，建议将持股降低到30%以下。东财新闻综合报道。